你好，搜索有人。那我等一下。哎，林逸阳在前面，本人真帅，绝不是修图修出来的啊！真的吗？那我想跟他合照，行吗？我觉得签名应该没问题，但合照选，我刚问他，他摇头说抱歉。我估计啊，不想合照。啊，好可惜啊。洗手间有人吗？啊。我听空姐聊你了。哎呀，听说你不喜欢合照呀，那签个名吧，就在这儿吧，可以吗？才能亲你了。哎，小心。上厕所。您好，需要喝点什么？不需要了。这位女士，您要喝点什么？你是谁呀？你怎么一个人啊？好可爱呀！
你家大人呢？怎么让你一个人跑出来了？你家大人在哪儿啊？在这儿呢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亲戚的孩子啊？我弟的，刚才让他看最喜欢这里的谁，直奔着你就过来了，拦都拦不住。果果，这是老同学吗？对，老同学，啊，这是我姨妈。哎，您好，姨妈好。行，那你们聊，我找服务员。哎，我这边有个菜想点。好的，稍等一下。你怎么来这儿了？路过吗？给爸妈扫墓。啊，那你是怎么找到这儿的？你哥。你应该早点跟我讲，这样我就可以给你爸爸妈妈买一束花了。没关系，跟他们说了，明年带你去看他们。爸爸，你给我抱抱吧。你说我还是他？有空常联系啊，老同学。你还有我电话吧？应该还记得。下次再报一，我们走了。这人真不错啊，那是他们家的小孩子啊。不是，那是他弟弟的孩子，他刚毕业。你看这孩子哭的，一看啊，他就是没带过小孩子。别人知道呢，还以为啊，他偷了人家小孩呢。那边那桌你们认识？你嫂子在那一桌呢。我刚没看到。别回头看了，我跟她在楼下打过招呼了。这个来都来了，我不去打个招呼啊？下次吧，今天情况特殊。好，走。好嘞。吴老师，看见您在这儿，想着按照辈分，该来打一声招呼。今天都是家里事，不用专门过来打招呼。应该的。当年在赛场上做了不少错事，要感谢吴老师在判罚上网开一面，让我还有再来的机会。你不该来谢我啊，小林。你最应该感谢的是你的老师何老，快70岁了，到协会为了你给你求情，大家看了都不忍心。还有王老师，在单位上从来没有跟人红过脸，那天在后台眼睛都红了。后来王老师也在跟你说情，也在可惜你的退役。您说的对。今天开了车，就没有多久。既然回国了，好好发展，为后辈带个好头。
是。